这么说，你认为这些人是利用献血车混进了这所野战医院？是的。幸亏大嫂不知道，我可以顺着这条线找到他们。不，要帮助大嫂，你要协助大嫂一起抓住这些八路。为什么？这样做才能让大藏放松对你我的警觉，你我才好浑水摸鱼。我明白了，哥哥，您早点休息，我先告辞。好的。手术室已经准备好了，赶紧送手术室。哎呀，可不能躺这儿装死啊！赶紧起来，赶紧起来！那啥，俺刚才好像看见那个大藏了，正朝这儿过来了。这要真过来发现了就完了，赶紧起来，快起来呀！还有没有更安全的地方？这有车库了。野田君。刚才送来的伤员呢？刚才的重伤员已经送到手术室去了。小泽君，那些车辆有没有问题？我发现了一些疑点。什么疑点？野田君，你送来的重伤员呢？我们的术前已经准备好了，为什么人还没有送到？刚才不是已经送过去两个了吗？送去两个，没看见。如果这几个人还在这，那才奇怪。什么意思？这些人根本就不是我们的伤员，我们的士兵也不是在战场上战死的，是在汽车里被打死的。什么？立刻封锁医院所有伤口，全力搜捕。